Hello，同学们，大家好。这次分享一个跑步的教学视频，会比上次的走路教程呢稍微进阶一点点。那好了，那我们开始了。一开始呢，还是先做身体的运动。首先在第一针的时候，旋中跟骨骼的控制器往下蹲一点点，再往前旋转一点点，然后到第三针的位置，再往下移动一点点，然后移动到第5针和第7针，分别再往上移动一点，到第7针是整体中最高的，然后把第一针按 Shift D 复制到第9针，然后呢，我再复制前5针到后面，这样呢，在第一针到第17针的位置就有了2个蹲下起来的动作了，然后在鼠标移动到曲线编辑器里面按 Shift Ctrl M 选择 Cycle，为这个曲线添加一个循环曲线，这个目的是为了使头尾的曲线保持一致。接下来制作脚，在第一针把脚往前伸，然后往上抬，尽量把脚伸直。到第3针按 Alt R 把旋转复原，把脚往后拖一点，大概在身体中心的下方。到第5针，我们把脚再往后一点，形成一个踮脚的动作。别忘了给踮脚的控制器前后设置好关键帧。在第7针的时候，把脚往后抬起来，清除踮脚的旋转。到第9针的时候，往前跨一点。第11针和13针都是逐渐的往前移动一点，然后到了第15针的时候，把脚移动到第一针的位置的上方，最后呢，把第一针复制到第17针，这样呢就做好了右脚的跑步的一个循环，然后就把右脚的动画复制到左脚。接下来我们选中跟骨骼，给它制作一个左右旋转的动画。在第一针的位置往触角的位置旋转，然后调整曲线。把第一针复制到最后一针，把间隔里面的针删除，只留下1、9、17这3针，然后把第9针往下移动。这样呢就有了一个左右旋转的动作了。这边呢我是把整体的幅度都收小了一点点，把2只脚都加上循环曲线，修复一下这边不正常的地方。做到这边，我们整体的来观察一下下半身的动作，看看有没有特别不自然的地方。然后我们来做身体的前后摆动，选择身体的2个控制器，在第一针设置关键帧，然后到第3针，角色往下蹲的时候，把身体控制器往上旋转一点，然后移动到第7针的地方，往下旋转一点点，然后复制第一针到第9针，最后再复制前半段到后半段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做一个动作，就是选中上面的一个控制器的关键帧，然后往前拖动2针，这样呢，2个控制器的动画就有了一个交错，这样会形成一个柔软的晃动。如果你有强迫症的话，可以把这边的针整理一下。刚刚做的是前后运动，现在来做左右运动。左右摇摆的制作方法是一模一样的。我在这边把各个曲线分开来做呢，是为了可以方便大家去理解。身体的左右旋转做好了之后呢，我调整一下跟骨骼的曲线。我选中点点的 handle， 把它拉长，这样呢，这个身体的旋转会有一个环入环出的效果。如果按住 Shift 再拖动呢，移动起来会比较慢，能够修改得更精细一点。我们上面的身体的旋转也给它加上一个环动的效果。在这里，我在第7针和13针的地方，把身体往前旋转了一点点，调整一下。接下来制作胯骨的旋转，我们在第一针的位置把胯骨往迈脚的地方往下旋转，然后呢还是复制镜像复制这一套。调整一下曲线，刚刚加入了一个新的胯骨的动作之后呢，需要重新调整一下身体的曲线。好了，接下来制作手的动画。手的做法和之前走路的做法是差不多的不能说一模一样的，只能说完全一样。
还是先来制作一只手的动画，把右手臂放下去，然后移动它，然后往后移动，把小臂微微弯曲，把手做成一个放松握拳的动作。做好以后呢，全旋手臂的控制器，把动作复制到左臂，然后稍微把左臂摆一个大致的动作。这里别忘记添加上肩膀的控制器。添加以后呢，还是老三样，把动作镜像复制到另一只手。现在两只手都可以摆动起来了。现在我在第三针的地方把小臂往后转一点，这样呢会出现一个跟随的效果。在第五针的地方，把上臂和下臂也都往前旋转一点，然后到第7针的位置，把上臂和下臂往前旋转一点。到第11针的位置，把上臂和下臂和手都往前旋转。在这里呢，调整一下第3针手的旋转。在第15针，把上臂和下臂往后旋转。把控制器都调整完之后呢，调整一下所有的曲线。然后把右手的动作复制到左手去。然后再选中两只手臂和肩膀的控制器，在曲线上加上一个循环动画，这样呢就有一个基本的摆动了。制作完手臂，我们来制作头部的晃动。制作头部的方法和身体的也是一模一样的。在第1针设置一个关节针，在第3针把头往上抬一点点，在第5针低头，第7针再低一点。然后把第1针复制到第9针，再把前半段复制到后半段。来调整一下曲线，把这个控制器往前拖动2针。我在这边给跟骨骼加上了一个左右移动，在第3针往落地脚的位置移动一点，然后在第11针的位置镜像移动，把中间的针删除。最后我们加上尾巴的动画，我们先把尾巴摆出一个基本的造型，然后在这个造型上添加一点摆动的刺激动作。添加摆动的方法和制作头部的方法是一样的，先制作一个上下摆动，然后通过拖动关节针的位置来形成一个柔软的动作。最后的最后，我们把所有的部件都加上动画之后呢，我们要整体的进行一个调整。在第2针的位置，我把脚的位置归零，先把角色的衣服隐藏起来，便于观察。然后为了修改脚部抖动的问题，我把第2针的膝盖缩短了一点。调整的步骤都是非常枯燥的，基本上都是要每一帧的画面都顺畅。然后呢，我们也可以使用这个画笔工具来画一点辅助线，来帮助我们修改动画。这一步基本都是一帧一帧的修改。修改完脚之后呢，我们可以选中手，把辅助的运动曲线打开，观察手在摆动时候的运动路径。也是通过微调把手臂的摆动修改成一个顺滑的弧线，最好在侧面看上去是一个8字形。针与针之间的过渡也要顺畅。
这就是最后的输出效果。那这样呢，一个跑步循环的动画就做好了。当然最后也是有一些扩展，我们也可以修改针之间的间隔来调整速度，或者修改关键帧的姿势。加油啊，一定要坚持多练习。那我们下次再见。